嘈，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找我有幅圖，行話數來任你講卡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洗練人嘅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得人面色，現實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有出有落，星空降落，音樂有音樂如無生命必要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回味快樂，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？夜夫所見宋叶尚翁。萧萧梧叶送寒声，江上秋风共客情。知有儿童小处之，夜深篱落一灯明。赠刘鼎文，宋苏轼。何尽已无景与盖，余残犹有傲霜枝。一年好景君须记，最是城隍局日时。何苦愿草送别，节选唐白居易。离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春。江雪，唐，柳宗元。